这是一期 vlog 视频，好像上一次跟大家拍 vlog 已经是11月、12月的时候，已经很久了。这次呢，我想要跟大家记录一下，因为我终于要回国啦，已经有1年没有回国了，所以想跟大家记录一下。这次呢，我的行程我会先去东京逛一逛、吃一吃，然后一点点工作，然后去北京、杭州、上海再回来。因为国内现在还比较冷，特别是北京，感觉很冷的样子。收拾行李的时候就比较头疼，也不知道要带什么衣服。如果要带很厚的衣服呢，装一件就感觉塞满了。再加上明天早上的飞机，我就要去日本了。然后这2天突然工作中又多了很多新的想法，就每天都是排满的开会，各种是拖到最后一天才开始收拾行李，不太符合我的性格。我是那种会计划好很早就开始收拾的人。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新美甲，就是还挺布灵布灵的，然后这个超级大的一个爱心，还挺好看的。这是我今天的穿搭，一身都是 Skims 超级舒服的灰色一套。它的裤子不是收脚的运动裤，可以配一个 UGG， 就不会拖地了。接着呢，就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次去日本的一个穿搭有什么新的东西，有些是上一个视频还没来得及跟大家分享的，大家别介意有点肿哈。只睡了4个小时，这好像是我第一次在这个房间里面给大家录视频。这个房间就是我搬到这个新家以后，我自己把有一个房间改造成了这种衣帽间，专门放我的鞋子、衣服、包包。然后现在有一点乱，等我收拾好了之后，如果大家想看我的衣服、鞋子，就留言告诉我，嘿嘿。好的，第一样特别要跟大家推荐的就是这个 Apple 的 Tag。我总是很害怕我的行李箱不见了，曾经有过2、3天才找到我的行李箱这种情况，所以我就很害怕，就会在我放一些比较贵重衣服、包包的箱子里面放上一个这个 Apple Tag。就可以在手机上看到。这次我回去我会带2个大箱子，那个箱子里面装的都是相机啊、化妆的，然后一些电脑文件，然后还有一个箱子就是我手边的这个白色的，就会放我的一些衣服。然后呢，这次我所有的衣服我都把它放在这种袋子里。这是我这2天才收到的一件小背心，我觉得很好看，有点像是挂脖式，但它又有点像工字背心。上身其实它是这样的，它有一个拼接的皮革。这次想说可以用到比较冷的一些单品，所以就把这个新的一个围巾带回去。这个围巾超级保暖，也超级好看，然后是2面的，这面是驼色，这面是黑色，很好看。忽略我这个没有做颅顶管理的发型。还有一个帽子，这个帽子也很好看，这个帽子我觉得还挺适合我。这样我就有颅顶了，我就不摘了，不摘了，可以吗？这次最满意的一身是想要在喜布亚拍照的喵友的一个挂脖背心，之前黑五的时候有跟大家分享过。其实我买了也没有怎么搭配，但这次我觉得可以带过去，它有点那种麻辣女教师的感觉。搭配的裤子我一定要隆重介绍一下，可以穿很久的一条 Acne Studio 的裤子，它是这种工装裤感觉，它在臀部的修饰也挺好看的，不会像有一些工装裤会显得特别垮。然后就是这个环保皮草也挺好看，可以带回去。这一袋就全部是我的一些内搭，有一个也是最近新买的 Acne Studio 的内搭，我觉得还挺好看的，有点做旧感觉的。它上身之后会显得人超级薄，很好看。鞋子的话我没有带很多，我就带了一双大王的鞋子，可以跟我下乡到处跑的，上班也可以穿。还有这个 UGG， 我还带了一双拍照的高跟鞋，低走的一个高跟鞋。拍完那套会给大家看那个麻辣教师穿搭。接着呢，我就要把这些行李全部打包收起来，那就让我们日本见。Hello， 大家，我已经到东京啦，飞了12
个小时，然后巨困。但是呢，因为它这个飞机特别晃，我每想睡觉的时候，它就很晃，我就不敢睡了。然后我现在坐在这个出口的地方等我的小助理，等他出来之后，我们就可以去酒店，然后吃个饭，就可以休息了。Hello， 大家，先给大家来一个 room tour。本来我是很懒惰，我的小助理他就说你必须要做一个 room tour。然后呢，这是我们的一个房间，其实在日本这个房间算是比较大的了吧，我觉得。然后这呢有2个红酒呢，没有开瓶器。然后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 view， 这就是西湖呀，还挺不错的嘞。大家看一下，这个洗手间也挺大的。哎呦，好肿啊！我就像是个老妈子一样。看，这里可以看到东京塔哟。Good。Oh, I think I'm cool. Oh, cash? No way. Oh, really? No. 在东京的第一餐哟。Good morning， 大家早上好。看我的脸，就是昨天坐了飞机，就特别的肿，像是一个发了泡的大包子一样。Hello Tokyo。我们今天的计划呢，就是没有起得太早，现在在慢悠悠的收拾我自己。我先想去东京塔的那个地方去拍一点游客照，拍完游客照之后呢，我们可能就会去吃一个很快的一个午餐，吃完午餐就回来换一身衣服去 Shibuya Sky， 也是一个拍照打卡的地方。今天主要的计划就是拍照，我要把我这日本之行所有的照片拍完。之后几天呢，就没有特别拍照的行程了。给大家看，这是我同事带给我的情人节糖果，满一袋，然后我从 LA 给他带到了日本，因为要拍照嘛，所以化一个全妆。之后几天就不会需要化全妆了，就是普通的日常妆就可以了。那就等会儿我们出门再说吧。我们现在就在 taxi 上面，我们要去拍照。现在他压力很大 ，yes， 因为我今天很肿，但是呢，只有这一天我是准备出片的，压力很大。Hi guys, this is Stella taking selfies at the Tokyo Tower. Hello， 大家，我们现在刚刚拍完照，准备去吃一些好吃的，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就是耶东京塔。好的，胖胖的我已经换上了我的第2套穿搭，这样。这个就是我在收拾行李的时候跟大家分享过的那个喵友的一个小背心，然后穿的就是这个裤子。The next station is Shibuya. Shibuya。Hello， 大家，现在呢，我们来到了拍照的第2站，就是Shibuya Sky。刚才已经拍完了，就是我里面这一身衣服给你们看，一会儿就可以在 Instagram 上看到我的这组照片。有这么多人在这边排队拍这个角角哦。今天天气不是特别好，但是呢，还是可以看到很漂亮的 view。Say hi 我刚刚坐在那里，我很慌，因为我找不到他了。然后呢，我又不敢离开那个地方，我就苦苦的坐在那儿，一直等他出现。听不懂我的抱怨。
和天才地今生相见，让我相信你给我的是。Oh my gosh. MIDI. It's like a video. I'll follow you guys. I'm filming YouTube. To my subscribers. Bye. 只喝一杯哟，可不会喝多的喽。Good morning， 大家。今天呢，就是一个逛街的行程。哎呀，我这个帽子，我买了一个新的，然后感觉这个新的怎么有点头围有点小啊。这是我今天的 OOTD， 上身呢是一个10年前的一个小香外套，裤子穿了一个超级深的裤子。如果我冷的话呢，我就会披上我的围巾，就是一个又美丽又保暖的穿搭。好的，那我们现在去买一个咖啡，然后就可以去逛街了。有一点冷的，没有那么热。Hello， 大家，我们现在已经到了我们今天要逛的第一站，这个 Vintage Store。然后呢，我们想要进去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可以买的东西，这个是我们今天的第一站。我们现在来的呢是第2家 Vintage 店，然后这家呢就会更酷一点，不像刚才那一家它
都是小香的那种东西，这个就会比较酷。这也是很多明星打卡过的一家中古店。但是这是另外一家，就是包包比较多。这个 Pias。Say hi。它有不同的口味。刚刚去逛了一下那个喜布亚109，然后发现里面已经不适合我这个年纪。但是呢，我买到了我身上这个，我以前读大学在 Oregon 的时候很喜欢的一个牌子叫 Emoda， 然后我就换了一个外套，就是一个绿色的素皮的一个外套，我感觉自在一点。不然那个小香我觉得有点怪怪的。然后呢，我助理他已经走不动了，我让他回去睡觉休息。现在就是我一个人在逛街，刚刚去买了一个很喜欢的一个妆前乳，然后还买了一些美瞳，一会儿去做一个 facial， 今天就结束了。感觉就是还是有点困，有点时差。然后呢，我今天在表参道逛街的时候，我看到了 Coco Crush 的戒指，今天那家店没有我的尺码，所以我想说，要不要明天早上去银座看一下那个戒指有没有我的尺码嘞？总的来说，我觉得东京还是非常好逛的，和 LA 不相上下吧，好逛。做一个 Pola 的 facial。这一款它其实是凉的。我这是做完 facial 的我。然后呢，我现在一个人来吃饭，是不是很厉害？我之前觉得我不可以一个人吃饭，不管是在哪里，但是感觉在日本好像一个人吃饭没有很奇怪。で、1 minute。で、ホットウォーターでフリータイム。How to do this?
声音。这是我们在东京的最后一天了，然后看我的样子，就是极度憔悴，因为我昨晚大概5、6点的时候觉得非常难受，就是有点想吐，然后又有一点感冒，然后有点发冷，就6点让我助理帮我找药，反正就是没有睡好，睡到12点我感觉好一点，然后我就爬起来，我就跟他说，虽然我生病了，但是我还要去吃那个草莓蛋糕。他说好，我们现在去吃。所以我们今天呢就会去吃之前朋友推荐的一个草莓蛋糕，然后如果精神好的话再去一下逛街的地方看看衣服，还想去一家专门卖蜡笔小新的一个店，买点小东西给我朋友和我自己。大家都知道我最喜欢的就是蜡笔小新了。好，这是今天的行程。我好想我的朋友啊！从东京站坐到澀谷。地图专家在帮我找蜡笔小新在哪儿。哦，天堂嘞！Hello， 大家，给大家看我刚才新买的一瓶花的时候，有没有笨笨的？还好吧，我觉得看起来就是很舒适、很 chill， 所以没有看到美国有这样的帽子卖。水果千层，草莓 cheesecake， Captain Double Check， 大吃一口，这个吗？好的，这就是这一次的东京 vlog 的全部内容啦，希望大家看得开心，因为我也非常开心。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